我国建筑环境业虽然面临逆风，但是也在稳步复苏。人力短缺的问题已经有所缓解，建筑材料成本的上升也已经大致稳定。根据估计，我国接下来几年的建筑总需求将保持稳定，大量的需求将来自公共领域，包括建设新的住屋、医院、地铁跨岛线，还有樟宜机场 T5。 过去几年里，感谢我们的建筑环境业的所有伙伴与我们并肩合作，共同克服疫情带来的挑战。接下来我们必须继续共同努力，进一步推进建筑环境业的转型。首先，我们将在今年年尾推出 CornerX 的电子平台，新平台会简化业者向监管机构 提交设计计划的过程，缩短批准时间。其次，为了继续支持中小业者的数码转型化，建设局将在接下来三年推出总值2100万元的生产力提升计划，中小业者在采用预先批准的数码解决方案时，可以获得高达50%的成本资助。第三，我们会把建筑环境业的投资津贴计划延长5年，业者在投资于更先进的建筑设备时，可以享受免税的待遇。我们已经摆脱了疫情的阴影，终于在黑暗之后看到了曙光。政府将会继续与业者齐心协力，让我们的建筑环境业变得更有韧性、更持续性，继续提高生产力和减少对人力的依赖。